建制派发表联署声明，要求政府尽快修订《宣誓及声明条例》，取消违反誓言嘅区议员资格。建制派话，民主派区议员利用区议会平台抹黑中央同特区政府，部分议员更加拒绝政府官员出席会议，反映佢哋唔拥护基本法同效忠特区。建制派要求尽快修改《宣誓及声明条例》同《区议会条例》，规定区议员就任嘅时候都必须要宣誓，如果违反誓言就可以撤销佢哋嘅议员资格。